我所在的地方就是在恒春镇的康宁南路，可以看到呢，这边风力现在非常的强劲，甚至这个铁皮围篱，强风袭击，铁皮发出巨响。镜新闻独家直击恒春镇这块私人土地，长达30公尺的围篱被吹得歪斜，占据1/4车道。当地里长获报，马上到场摆放三角锥警示。他当时的防护措施没有做好，那他本身正在进行整地的工作。 那目的我们不清楚。那接下来打算怎么处理？我会联络厂商。肯定不止刮大风，镜头转到船帆时，现场还掀起4公尺高浪花，沙滩持续封闭。再看到旁边大马路一片冷冷清清，还产电叫苦，这2天业绩通通挂蛋。现在啦，现在当中你就完全你无游客，这人客人嘛袂停啊。相较海产店附近民宿业者，冲击就没那么大。而且如果说是港客，他们就必须还是会来。 就还是会来玩，按照行程过来这样子。那台湾游客呢？台湾游客他就是能延期，就还是稍微延一下啦。民宿业者表示，没有退订的旅客多半待在室内休息，毕竟户外不断传出灾情，平和各路甚至还有水管爆裂，形成3楼高喷泉，不管是车辆还是行人通过，都得特别小心。今天新闻王月芳、列志豪采访报道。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